静儿，师父，你怎么？师父，地族无能，没有保护好师弟们。那妖女不仅杀了我们的人，还养奸，又血洗无能，还有，还有竹一行，他被明月斋妖女所蛊惑，弑杀同门。 竟还对无辜老百姓下如此狠手！姑娘与小徒一行相识，应当知道我武当的门风，断不会滥杀无辜。姑娘可有证据啊？ 是我武当的令牌，请姑娘给老朽些许时间彻查到底。你无需贼喊捉贼，我明月寨位置隐秘，只有卓一行一人知道。卓一行在哪儿？你叛徒卓一行狼狈为奸，杀我同门师弟，竟然还在这颠倒是非。妖女，还我师弟命来！住手！ 师父，卓一行到底在哪儿？姑娘已经剑下留情了，此事大有隐情啊。
武当已非是昨日之武当了，此事着落在老夫身上，不论凶手是谁，必给姑娘一个交代。下山吧。师父，不能放他走。这世界很酷。